天呢是 VAG Cash Day。那个双门小车怎么那么快？好扯啊！干，又是一场看起来都差不多呢。嗨，欢迎回到 ARG 99，今天呢是 VAG Cash Day， 这应该是我们 Cash Day 有史以来报名最多车的一台。没错，听说目前我们这样看起来，等会大家选手会来集合，目前知道大概16-17台，而且这一次的车种蛮丰富的。应该是说，虽然它没有包含所有的 VAG， 但是从 Skoda 到就是那种 GTI 啦、Golf 啊，然后七代、八代这种，然后 RS 5啊这种，就是几乎这一类车型。其实中间有一个朋友问我，有一个尴尬点，他说：“那我保时捷也可以包啊？”对不对？其实应该这样试哎。对啊，但是其实如果他问的时间点比较晚，我就说没有了啦。对，因为我们其实已经这样子也，你说也够了啦，车辆数太多了，要不然跑是要跑到白天嘛。那其实我觉得今天很好的事情，大家进来很有秩序，对，很有秩序。然后新几内亚怎么跟台湾一样热？真的热哎。那今天呢？其实我觉得有来参加的，就我所知，以 GTI。对不起，你好像没有一次拍片，手机不会响的，八嘎。以这一次来说，我知道的，不管是 Golf 啊，或是其他任何的车型，今天在这边的车，你不算牛的一些东西，其实已经算是在车牙榜，甚至是在非常快哦。对，都在台湾的赛事里面都是非常常出席的选手，也都是非常非常多场。非常有经验的选手们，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就是同样在新几内亚把大家的车一起运出国，全部塞在一个货柜17台。我们等一下就开始抽签环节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OK， 拿错了，这叠，这叠，这叠，哎，错了，不是这个啊，它齐全。好，减一个16，负了再抽，先抽一个一个来，13，然后，你是什么车型 ？S5 OK， 你要抽到12就先回家了，就先回家。十二。哎、欸、啊！这太准了。是谁的吧？他说抽秒十二不会，树状图你不会是对到那个。Oh, 他对到他是14。八嘛。对。OK。好，来抽十一。11好啊，你要对 S5。7号，你是什么车型？7.5 GTI。什么颜色？白的。好，下一个10号，6代 GTI。5号。5号 OK。GTI 7，请抽4号。4号。7.5 GTI。16，够福吧？黑色。好，下一个666，7代 GTI。来，请抽签。15，7.5啊。哎，刘志德目前还没有遇到对手哎，看一下是谁。8，7.5啊，黄色的。这个是8啊。2号。2号。对，请抽。1号。1号。7.5啊。哦，想老弟。紧张。14就直接跟刘志德嘞。17。哎呦。S3嘛。对 ，S3。完了，我感觉是这张哎。三哦，安全安全 ，GTI 7.5，名牌，9号，哦，刘志德签最后一张哎，18号，就是我了，对，7代 GTI 4爽，好，啊，改4爽，认真，这么屌啊 ，GTI 4爽哎，我不买啊，没有了没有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很屌，我觉得这种玩车牛逼。1号、2号先准备，大家再来一下。这一次起点如果是弹射的话，起点是那个地方，终点在中间也会有摆一个有亮的角锥，过了就收油了，就不要再吹了。以它的灯为主，如果他问你 O 不 OK 的时候，就已经可以开始增压了。他只要灯一亮就跑，那只要起跑，灯还没亮的时候起跑，我们后面这边也会录影。如果录过去看他的灯还没亮，可是你车已经出去了，不论你最后是赢还是输，就算你输，摄影机这边拍出去的为准。那我们终点那边还会有一个人去拍胜负，然后他会回报给我们这边。好，那大致上是这样子，大概都记一下自己的号码。我等一下如果看不懂我自己写的，我就直接喊号码。好，谢谢大家。
的第一趟一号跟二号是 7.5R 对上我们的 8R 白色。这台 7.5R 很快哦，我现在看其实它刚那个起跑，可是如果它准备的太慢就会有点危险，因为它那个增压太久，它会来不及增压好。我觉得这两台依我看起来还是有一点点实力差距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开始，这是我们的第一 round 7.5R 对 8R。哎呀，准备好了吗？看了，我看他，准备好了。应该是不用问终点了，对，干很快哦。然后我们的三号跟四号，刚刚那一场呢是7.5而已，那7.5真的有快哦，这一次来的水准都非常好。我们第二轮呢是两台 GTI， 然后一样是跑弹射，两台气势都很好，马力很大。哎，预备哦，预备哦！哎，预备哦，预备！右边，右边。刚刚三号跟四号两台 7.5 的 GTI， 然后白色的那一台赢了，这是我们的右道。哇，好大声哦！然后我们的五跟六这次的一样是七代 GTI 对上七代 GTI， 到北兰哦。预备哦！看起来是右边赢的，现在在等终点这边。右边。右边 ，OK。好，那等一下是我们的刚五号跟六号是五号晋级，然后再来现在是七号跟八号是我们的 GTI 白色对 Golf R 的黄色，然后因为他们驱动方式不一样啊，两边讲好他们要动态起跑。OK 吗？来 ，OK， 准备好就来，可以走，可以走。右边，右边 ，Golf R， 对，黄色赢。哇，这一组两台其实都很快嘞。我好像有点小看前驱车啊，每一台车张力都很足。其实今天的所有车，我觉得不管 GTI R 这类的，全部都很快啊，都是有水准。其实今天的比赛，我跟你们讲，这个比赛呢，输跟赢它只是参考。今天主要就是大家一起出来玩车，我觉得这样有趣。就是今天如果你输了或者你赢了，我觉得都没有关系，它无关真正的胜负，因为我们没有刷成绩。地下赛就是这样子，对，我们就是拼反应、拼失误、拼车子的稳定率。没错。然后我们再接着进下一轮，是我们的九号口对上 GTI 六 GTI。
预备哦。居然这么快哎、欸！看不出来哎、欸，那个双门小车怎么那么快？好扯啊！我们等终点回报，看起来很近。对，一样是以终点这边回报为主，左边获胜，然后是 Sirocco 胜出，我和两台搏中间，所以大哥有稍微回放影片确认一下。我们这个一定得要确认确认了，因为其实大家付一样的报名费来参加这个比赛，我觉得我们尽量抓到很公平，游戏要好玩就得公平，没错。这一趟呢是 i15 对上 8R， 两台都很快哦，这台三阶，这台应该是三阶，两台都很快，来哦，预备哦，预备哦。我觉得 i15 好像有偷跑，可是可以回放一下。对，可是应该是 R 赢了。来回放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 i15 有偷跑。好，那刚刚我们原本要查 i15 有没有偷跑，正要准备回放的时候，我们的 Golf 啊实在是太强了，他赢了。但是其实有没有偷跑这件事情，还是要回放之后才知道。对，那没关系，已经无关偷跑的问题了。对对对，我们 8R 够快，那我们就这一轮就有 8R 晋级。然后下一场是刘志德的 Golf 啊对上 GTI， 对 GTI。就在桥位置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一场呢是刘志德的 Golf 啊对上七代的 GTI， 他们决定跑弹射，它是四驱的哦，来就定位喽、哦。我觉得这个四驱的 GTI 很屌哎、欸，来哦，预备哦，预备哦，来来来。不是刘志德开的，他谁开的？那个凯杰。太快了，那蓄压超强。没有，其实准备的时候他就可以蓄了。哎，右边啊。目前刚刚是那台四驱的 GTI。可惜啊，涡轮太大的困扰。是跑吗？两台都快，新的 R 其实也很快。这次的选手真的是都很强，很多又很强。凯杰这个稍微可惜一点。
电瓦超快，他们的增压其实都已经够了。对，起跑的那个瞬间比较可惜一点。左边一，那就是我们的对。第一轮结束了，接下来是第二轮，一号对三号，一号对三号可以去准备一下了。7.5 GTI 对7.5 R。左边赢五号跟八号。刚刚第二轮呢，就是我们的第二轮呢，我们的一号对上三号，是我们的一号对左道赢，就是我们的够法。OK， 准备好可以来了。刚刚的这一轮呢，是我们的五号对上八号，就是七代的 GTI 对上黄色7.5 Golf R， 又到赢，那就是 Golf R 晋级。OK， 那我们恭喜我们的 Golf R 晋级。中尾只有17号的可以试跑哦。好，我知道。OK， 然后下一场呢是我们的 Draco 对八。出发了，好。左边那场是霸对上 Draco， 然后是霸获胜。好像有咔咔的声音，可能断传送轴之类的，因为前驱车其实就比较有机会断轴，在这种大动力的情况下。好有爱。没事没事，跟你讲，这种比赛啊，这种事情是常有的，很有爱的画面。我们这一轮呢，四驱的 GTI 对上 7.5 啊，现在终点有狗，所以大哥在赶狗，新几内亚的土狗，跟台湾的有点像。来哦，预备哦，预备哦。我干很近哎，这两台都很快啊。现在我们等终点那边回成绩，这应该需要回放，应该很近。右右边赢，所以7.5啊，日信这边赢。对。下一场就是我们的17号中子对上日信，刚好17台没有到18，所以会有一个中子。然后就是我们的香草弟对上日信的7.5。你的对手不要跑动态，那就那我们就静态哦，直接出发。好，那就跑静态吧。阿雪，其实你看我们这样氛围很好，大家都是哇一大群朋友这样一起出来玩。这一场呢，他们经过协调，香草弟的弹射有问题，但是他们最终还是决定要跑。来哦，预备哦，预备哦。
应该左边吧？我觉得右边，右边啊、哦？对，真的假的？对，怎么会没水？这不是新的吗？阿全，新的，掏出打火机哦！哎、欸，你不要烤一个群干呢、欸，说着火。我倒退的速度也蛮快的、啊。我目前看到最快的还是我们阿全。来，阿全示范一下，你倒倒退。好，我们刚刚那一场呢，是我们的一号7.5啊晋级，那就已经进到冠亚军了。这一场是我们的种子晋级了嘛，所以是我们的去争夺冠亚军的门票了。没错没错，这是八对上三好弟，对 S 三对上八，来啊，预备啊，预备啊！我感觉右边比较快、欸、右边右边吗？对，江小弟晋级冠亚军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就是八对上7.5啊，八号，这个是我们的第三名。我们都会先跑第三名哦，然后是八号对上那个刚刚跑过去的八十一号。我们的季军赛呢，就是这两台，我们的八对上7.5啊，这两台也都很快哦。来哦，预备哦，预备哦。很快、欸，没意外的话是八、啊。左边八是我们的目前这一次 BH Cash Day 的第三名。终于来冠亚军了，十七号的香草弟对上一号，一号的7.5啊。最后的冠亚军就是我们的7.5啊，对上我们的 S 三，这是最后一场了，就是我们的冠亚军赛。来，预备哦，预备哦。又是一场看起来都差不多呢。我觉得左边的增压没大，我感觉啦，胜负真的很难说。左边，左边，对，哇，香草弟，我讲真的，我觉得香草弟的车也算快啊。对，所以香草弟是有水准，是有水准的，没错。好，那我们的第一名就是一，第二名就是17，耶。好，我们等我先颁奖环节。我觉得今天看这个真的好过瘾，对，真的很过瘾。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是刘志哲的那一场，对，增压来不及。恭喜你今天的 VH Cash Day 第三名，够八啊！哦，八啊，真的很快。你这台大概改了什么东西？几乎全除了腹内都动了、啊，涡轮也改了，三阶水喷酒精。对对对对对。有啦，因为其实这一台呢，目前是我在来之前呢，我大概查一下大家的资料，这一台呢，目前应该是最快的八了吧？
上。对，目前应该是最快。就是如果有新的我们不知道的，那不好意思。可是目前就我所知的，这一台是最快的吧？对，这个非常有水准哦，非常有水准。好，那我们恭喜他，恭喜你啊，不补小补了，这下子，好玩最重要。哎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的第二名就是小老弟，小老弟在哪儿？脏哦！啊，坐洗车店怎么可以脏啦？哦，真的挺脏。可是今天真的表现很不错。没错，你的车其实基本上有玩车，或多或少都会滑到你的抖音、小老弟爱玩车，对，或是你的 IG， 因为其实你这台车也下了不少心思，我相信大家也都有看到。今天有证明到你的实力。我得说，其实虽然是种子，但是如果你没有一定的水准，也是走不到这里。对，一定走不到。因为他到，我觉得他到冠亚军赛的时候都是很接近的。没错，因为这台车其实包含引擎腹内、涡轮，然后就是一些周边所有的东西，吃酒精嘛，主要能换的东西都换。那这一台最开始我们是在 CPA， 现在也是吗？对，那 CPA 在做这个也是非常有水准的。沒錯，他们现在在香山啦，原本是他的客户的，你们可以过去。新的点真的很大啦，可以去走走看。回去找一下小姚老师啊，因为小姚老师也算是做事蛮认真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也恭喜小老弟，听说在抖音上说要跟我单挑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想说，哎，临时妈祖，哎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恭喜你，谢谢。哦，恭喜呀、啊！哦，这台真的今天表现一直都很稳定又快。我们可以大概介绍一下这台车改了什么样的东西吗？最主要就是我们安哥的梦幻组合，然后1050的涡轮，然后一些安哥的一些手入这样。那这一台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冠军，基本上能改都改了。你们能看到的 Golf 啊，然后 GTI 啊，甚至任何的改装，今天有到场的大家都是非常有水准的。但是我得说，因为地下赛嘛，它就不是说一个，它是很吃反应，还有你可能反应快了一点就偷跑，那也是输。反应，然后加上车子设定，然后还有稳定度之类等等的综合条件，然后去决定出这个胜利。但是我们的前三名都是非常有水准的，包含没有进到前三名的，其实也都有参加的每一台都很棒。恭喜，对，恭喜你，谢谢，耶！我们的 VH Cash Day 就到这边结束。想看什么车 PK 呢？再跟我们说。对，没错，我们到时候再帮各位再开一个新的节目。如果你们有看到想要单挑的车，我们帮你揪，但是要厉害的。我们玩一点，就是我们结束这边之后，最后会再放上一个他们自由去玩的影片。那这个东西就无关胜负，单纯就是交流。喜欢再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今天来了一台全台湾最速的休旅车 X4M， 留言破解一下，它的最佳成绩是04:10.4，释放 S58 真正的声浪，这是休旅车哎。